連隊長。いや、いずれにしろ火器砲とは戦うことになる。我々の目的は中国軍を消滅することだろう。血が騒ぐぞ。この遭遇戦は面白い戦いになるぞ。はっ、行け。さあ、邪魔だ、出てこい。可惜啊，宁团长，老头儿没了。什么？宁护士，你说什么？喝多了你就乱讲，他不能喝。你说你是不是喝多了啊？别喝了啊！别喝了，尤大哥，你知道我爹的情况，对吗？尤大哥，我爹他怎么了？你说呀。哎，我这好像是喝多了。看他做什么？你快告诉我呀！他又不知道。难道胡少校也知道我弟的情况？我知道，我全都知道。那你为什么不告诉我？是怕我受不了吗？请你们如实告诉我。
他坚定地指挥作战，指挥着大家一次又一次打退日本人的进攻。牺牲了，他是我们心目中的骄傲。这么说，我曾经梦到的是真的。 到国父亲牺牲，那政府为什么没有正式通知我们？你们为什么要骗我？叶平和没有正式通知，是因为他们不知道宁团长到底生还是死。我没有告诉你。 是因为怕你知道，心里会难过。你们错了，我父亲，他是一个军人，为国战死，就是一个军人最大的光荣，我为他骄傲。当年我父亲上战场的时候，我就知道，他一去，很可能。 就再也回不了家了，所以，我早就在心里做好了随时接受他牺牲的准备。说实话。 知道父亲牺牲了，悬着的心也就落地了。做军人的，在这场战争中，都是要面对生死的。我弟他做到了精忠报国，他是好样的。另外，刘大哥。 谢谢你今天把实情告诉了我，这杯酒是我敬您的。好，让我们再敬宁团长一杯。 敬那些为国捐躯的勇士们。